转变去做治疗。不过细的部分的话，就可以提供一个比较贴近那个肿瘤形状的一个的排列方式，这是对小肿瘤来讲它有一个优势。哎呀，你吸的叶片的话，它看起来就会比较细致一点。那细致一点的好处就是说，你不想到的地方就可以再减少一点。所以那两个洞就是，比如说是模拟那个肿瘤多大，对，就是对对对，这里要你看它这是可以移动的，有没有？现在在做，但这好像是只有，所以就配合你病灶的形状去做塑形。那越配越细的状况下，外面要外面就可以保护到越多的症。那就是你按那个箱体的，就是说那个红外线的那个体表侦测，这个的优势就是说，因为放射线治疗，它无论是影像导引或者是治疗本身，它都是所谓的放射线，就也就是说。带有辐射的一个剂量，那在治疗中间，如果说你要做监测的话，不外乎就是利用原来的X 光的机器再继续做追踪，但是这样有可能会一些曝露过高的一个，有的人会有这种担忧。那红外线的体表的好处就是说，它对像乳癌的病人，乳癌病人本来就不太喜欢放射线的过多的曝露，那所以说如果说你在治疗当中有一个红外线的一个的监测的话，监测他体表的移动的话，那对他来讲，他会觉得说这个治疗对病人也许会有一种叫踏实的感觉。放射治疗本身绝大多数还是用在肿瘤上面，那颅内的话，还有一些像是有一些良性的疾病还是可以做，譬如说所谓的脑膜瘤或是脑下垂体的腺瘤。或者是有一些人他可能伤口会有一些腺浮肿，这其实都是我们放射线治疗比较显微的知可以利用的一些地方。我们其实目前全身的肿瘤绝大多数都有放射治疗的角色，譬如说有一些像是鼻咽癌，它本身就是绝对就是需要靠放射治疗为主。那像大肠直肠癌或者是食道癌，它也许需要的是术前的放射线治疗。那对于一些没办法开刀的病人来讲，它也有一种就是所谓的根治性的放射线治疗，或者是立体放射治疗手术，也就是说利用放射线治疗，希望能够达到一个手术的一个目的。所以很多放射治疗的机器都它的名字都带有一个刀那个字，它就是说这个机器它本身它是有办法去达到一个类似接近手术的一个效果，然后又期望说可以减少一些副作用这样。